今天咱们来个自制的麻辣龙虾尾啊。要说这龙虾就得吃小的，真的越小越好吃。来点辣椒面来，再给我上火鸡面料来。好好好好，妈，你这太心疼我了，你这对我太好了你。嗯，再给我来点来，再来点，双鱼叫宝宝们，龙虾味。面包蟹怎么吃？蘸点辣油，你，来个龙虾，老铁们。哎呀，我去，这个好啊！来，看看这个啊。给爸爸吃啊！好，六六，什么意思？双击。六六啊！好，来，老铁们，双击666。人对自己要狠一点，对螃蟹也要狠一点。空壳，这是它的鳃。来个虾尾，老铁们啊，蘸点辣椒油，多来点。特别辣。